90後嘅僆仔，你哋可能唔識我，但係你哋一定聽過我嘅歌。從前是巨大夢想，顯得我太渺小，落力幻想，想得我更困擾。那日誰因誰失神心跳，還保留多少？如果你習慣有備無患，只怕獨個晚餐，才想到讓我借用時間，借用完沒法還。為何尋覓中可感到渺無尺度？為何沉默只可得到裂變風暴再度？橫如長空與深海，勇士歸去又來，漸漫從一剎張開，叫歷史也篡改。歲月掏空了悲哀，你是總有你在，聽候奇蹟叫天開，你回來。時代變，又一間消失小店，我們可否約定於明年，維持樂觀笑臉一張，又再見。